悬挂抽纸又降价了，你们再不去抢，过年运费涨价就真的没有这个价格了。而且它还是大包装的，这样的一提都能顶上普通的5、6包来用了。之前29.9块到手6提你们都不拍，29.9块到手8提呢，幸好你没买。年底厂家大降价，29.9块再加4提，一共到手12大提，12大提总共到手12000张，你就囤上这么一回呀，一整年都够用了。关键它这样的一提就是1000张，它采用的都是优质的原生木浆材质，我们用着更放心。核算下来这么一大提才2块多，这回你咋用都不心疼。它是壁挂抽取式的，挂哪儿都像一幅装饰画一样好看。从底部抽取，用一张抽一张，真的比卷纸方便多了。你别看它便宜，它还是干湿两用的，湿水之后不掉毛不掉絮，也不容易破，不添加荧光漂白剂，大人小孩都可以放心使用。纸张都是加大加厚的，你听，韧性十足，质量好到一次用1张都够了。现在下单12提还送3个精美无痕挂钩，纸巾真的不嫌多的，赶上这种大活动啊，一定要多囤点儿。